请问季贤讲师有上线了吗？嗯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前贤大德，大家晚安。今晚由后学学习诵经导读。那在导读之前，请各位前贤先把麦克风关成静音，感恩。开经记，无上甚深微妙法，百千万劫难遭遇。我今见闻得受持，愿解如来真实义。诗婷，后学上线了，不好意思。来，后学现在，哦，好，感恩。现在由后学来接着来导读。要从开经记开始吗？是。OK，好，谢谢。开经记，无上甚深微妙法，百千万劫难遭遇。我今见闻得受持，愿解如来真实义。恭送永嘉禅师正道歌。君不见绝学无为贤道人，不除妄想不求真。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身即法身。法身绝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。五蕴浮云空去来，三毒水泡须出没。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却阿鼻业。若将妄语狂众生，自遭拔舌成沙劫。顿觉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圆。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无大千。无罪福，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密。彼来沉静未成魔，今日分明须剖析。谁无念，谁无生？若实无生无不生，换取机关木人问。求佛施功早晚成，放肆大莫把捉。即灭性中随隐着，诸行无常一切空。即是如来大圆觉，决定说表真圣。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结根源佛所应。摘叶寻之我不能，牟尼珠人不是。如来藏里亲收得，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。尽五根得五力，为证乃知难可测。镜里看行见不难，水中捉月真黏得。常独步，常独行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吊骨神清风自高，貌翠骨刚人不顾。穷四子口称贫，实是生贫道不贫。贫则身长披履合，道则心长无价真。无价真，用无尽，利物应机终不吝。三生四智体中圆，八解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解构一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，任他飞，把火烧天徒自疲。我闻恰似饮甘露，
消融顿入不失意。观恶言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之事。不因善谤起怨亲，何表无生慈忍力？宗义通，说义通，定慧圆明不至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师子吼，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恼裂。相向奔波失却微，天龙即听心声悦。游江海，涉山川，寻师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义禅，坐义禅，语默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常坦坦，假饶毒药也咸咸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曾未忍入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于诸荣辱何忧喜？入深山住然惹，沉吟幽睡长松下。悠游静坐野僧家，去即安居时潇洒。觉即了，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不施生天福，犹如仰见摄虚空。是历尽见还罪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，莫愁没。如镜琉璃含宝月，既能洁齿如意珠。自利利他终不竭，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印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，解虎袭，两孤金环明历历。不是彪形虚是迟，如来宝藏清中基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恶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盈彻周沙界。万象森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或达空，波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气有着空并亦然，还如睥睨而投火。舍妄心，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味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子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私心意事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顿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成落却天魔胆。正法雷，即法鼓，不辞云溪洒甘露。龙象处踏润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纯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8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与无灵觉合交涉。
不可毁，不可占。体若虚空物雅暗，不离当处常湛然。秘籍之君不可见，舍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只抹得。莫时说，说时莫。大师门开无拥塞。有人问我解何宗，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吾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将狂惑。见法传，立宗旨。明明佛赐草溪士。第一家舍手传灯，28代西天记。法东流，入此土。菩提达摩为初祖，6代传依天下闻。后人得道何穷数，真不立，忘本空。有无具浅不空空，20空门缘不着。一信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。痕垢尽除光始现，心法双旺性极真。皆末法，20事。众生福薄难调制，去甚远兮邪见深。魔强法弱多怨害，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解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怨树更尤人。欲得不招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旃檀林，无杂树，欲觅深层狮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也甘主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，没人情，有疑不决直须争。不是三生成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一诚讨书寻经论。分别名相不知修，渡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呵责，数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乘凳觉虚行，多年枉做风尘客。总信邪，错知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亦愚痴，亦小癌，空拳纸上生死解。直指惟越往施功，跟进法中须捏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因须还数在。机逢王善不能参，并欲依王真得矬。再欲行禅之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犯众悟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身皆懵懂顽皮答。只知犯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2比丘犯淫杀，玻璃银光真罪劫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。不思议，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事供养感慈劳，1两黄金亦消得。
粉骨碎身未足愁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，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偶，一切圣贤如电伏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慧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忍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容满净土，谁见螳螂能拒策？大象不游于兔径，大物不拘于小节。莫将管见谤苍苍，未了无今为君绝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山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彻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等亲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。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身，收服难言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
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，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，10叩手。爱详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氏陈继贤，姓氏洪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公转成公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三朝大事祈求三朝大事无灾无难，无灾无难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祈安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世所至导，世所至导，圣词昭阁采纳。圣词昭阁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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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